繁华一朵，守护你我约定。人齐了，我们行礼吧。来，葵儿，长姐如母，我们就代为受礼了。你少占我们便宜，姐姐你管管他。哎，好心当做驴肝肺不是？姐夫这是为你周全礼数。老五，这小姨子太凶悍了，我幸亏娶的是姐姐。你要是想娶妹妹，我还不干呢。我也不干。你这个新娘子也是的，穿着婚服却不肯要盖头，还跟新郎就这么搂搂抱抱的，成何体统啊！那新娘子盖盖头是为了遮羞，我又不怕羞，我要让所有人都见证到我离光夜谭最幸福的样子。嗯，哎，你还是不是神族的人了？再宠媳妇儿也不能由着她的性子来啊！你拜拜天地，拜拜高堂，再拜姐夫，这都是你应该做的事情。就你话多，我什么都不拜。姐姐，你什么都不拜，那你让我来当这个宾相干嘛呀？谁说我什么都不拜了？过来，我只拜你。这世道艰难，人心叵测，但是我愿意生死相许，往后死生契阔，与此成说。今日啊，我也只拜你，拜你舍命相救，将少林有亲变得完整。从前我只畏惧心中的欲念，只知道将其割舍和封禁。是你让我知道，人生而有欲，唯有真情能疏浚。我在你星星眼里看夫妻对拜，我轻声唱你我向往，那里有一片湛蓝的海洋，粼粼波光，你手牵着手别放。亲一个，一片一片化作无拘无束的烟火，温柔闪烁，照亮那昙花一朵，守护你我约定，不计命运的错。成糖，我是你。